大家好，歡迎來到看大陸節目，我是美玲。誰能想到，曾經是人聲鼎沸、車水馬龍的深圳街頭，如今卻像是被按下了暫停鍵。深圳酒店業也正在經歷一輪嚴重的倒閉潮。這趨勢呢，在2023年已經顯露端倪了，到了2024年和2025年愈發的加劇。不僅是中低端酒店受到衝擊，就連一些5星級高端酒店也是難逃閉門的命運。天津麗思卡爾頓、上海的寶格麗酒店、北京的金茂威斯汀大飯店等相继宣布關閉或者進入破產重整程序。今天又看到2家酒店關門停業了。这是幹嘛的？關了多久了？關了好幾個月了。據說呢，這2家酒店是因為長期的拖欠租金，被房東直接停了店。剛才出現的保安到底是業主的人還是酒店的人，其實已經是不重要了。真正讓人難受的是，親眼看到一家又一家曾經投入巨大、運營認真的酒店，就這樣被迫關門。如今在深圳關門的店早就不是個案，而是一種正在蔓延的現象。過去幾年率先倒下的多是產品老化、缺乏競爭力的老店。但從今年開始，越來越多關門的反而是開業不到5年、投資動輒上億的中高端新酒店。那麼很多人都會問，店這麼新，錢投的這麼多，為什麼一定要關呢？答案其實很簡單，這些店並不是主動退出的，而是被動出局。大多數是因為業主停店催租。那麼為什麼會拖欠租金呢？根本原因還是當年簽下的租金過高。回到2018、2019年，那是深圳中高端酒店最瘋狂的時期，有項目單房日租金一度被炒到800多，直接把行業天花板頂穿。當時呢，幾乎所有的人都堅信，下一輪行情就在中高端酒店，消費升級會持續很久。不僅是個人投資人，就連不少酒店集團都深度參與。市場賣價始終就在這個水平上下浮動，經營壓力可想而知。最終呢，它也只能是被迫退出。有業內人士分析指出，這波倒閉潮與中國房地產市場的持續低迷密切相關。高端酒店依賴的商務和奢侈消費客戶群體大幅減少，導致入住率下滑，收益驟降，行業擴張過快，成本高企與市場需求萎縮疊加，使得即便是品牌知名度較高的酒店，也是面臨着經營困境。這場倒閉潮不僅反映了酒店業自身的周期性風險，也折射出了宏觀經濟下行對服務業的深遠影響。未來成本控制能力強、選址優越、運營精細化的酒店可能會成為市場的幸存者。有博主奉勸各位老闆們，千萬別輕易進場投資去虧錢。最近呢，深圳南山科技園逸飛酒店已經停業轉讓了，據說呢，拖欠房東800多萬租金。轉讓費還要1000多萬。博主指出，這個項目說實話非常的可惜，除了選址的問題，就是高房租的拖累，使得酒店很難良性運營。它其實那個商圈呢是有這種商旅出差的人群的，只不過說那個地段呢本身也是特別的卷，開的酒店也多。另外最致命的一個點呢，就是很多投資人呢都是在租金高位的時候進入的，也就是說你投資的這個品牌產品，它即使它能夠把均價賣得很高，能把 OCC 做到長期的買房，但是你仍然覆蓋不了那麼高的一個租金成本，還有你後續運營成本，像什麼管理費啊、人力成本啊、渠道成本啊等等，這些雜七雜八算下來之後呢，要麼還給房東，你租賃物業的嘛。博主指出，因為租賃物業的利潤必須要靠運營來實現，你要通過運營把前期投入的裝修成本收回來，而自持的物業呢，就算是運營沒有賺太多，只要是不虧，每個月還有穩定的租金收入。自持物業好處就在這裡，至少能夠保證現金流穩定，不至於血本無歸。另外呢，像深圳的南山海岸城，這個曾經見證新茶飲業態創新高光時刻的商圈，近來呢卻傳來了令人唏噓的消息：奈雪生活全國首店正式關店。就在開業當天，熱鬧和曝光帶來的短暫輝煌，但商業的本質並非人氣，而是能否轉化為穩定的現金流量。當時憑借首店經濟效應和奈雪千萬級會員流量加持，門店一度排長隊。但走訪過程中，一個不願
透露姓名的入驻商家表示，虽然来往点茶饮的顧客有不少，但共享流量實際效果不及預期，分攤的運營成本不低賺不到錢吶。對於閉店原因呢，奈雪官方未做出直接回應。博主表示，奈雪生活手店的失敗並非是個案，它既反映出了新茶飲行業深度調整的趨勢，也揭示出了商業運作的最基本邏輯。盲目追求人流量、燒掉高額的租金的繁榮，只是虛假的熱鬧，並不能掩蓋虧損。許多企業因此付出了慘痛的代價。商業的核心並不是人流量，而是錢流量；不是曝光度，而是轉化率；不是噱頭，而是利潤。然而呢，仍有不少企業沉迷於政府補貼能救命、投資人資金燒不完的錯覺，忽視了商業模式的閉環建設。光有人流沒有轉化是自嗨，光有噱頭沒有利潤是自殺，光有補貼沒有閉環，最終也是自毀長城。另外呢，像知名的小吃店也是逃不掉倒閉的風險。看一下這個身後這個小八哥重慶小麵，1600家門店連鎖，全國連鎖也倒閉了。這個位置非常好，並且在地鐵口。這種商業的失靈並不只發生在消費端，同樣正在向深圳的居住和資產市場蔓延。深圳上千名租客在毫無準備的情況下被迫清退，住着住着家沒了。作為萬科體系內最具代表性的長租品牌之一，博裕近期在福永、清湖、梅林、坂田等至少13個片區接連啟動清退動作。跟房東簽合同時是按當年的租金水平鎖定，結果2025年住房市場坍塌了，深圳個人房源租金同比下跌高達 12%， 早就跌破了他們的拿房成本。就連優質的博裕、華為南二店，一旦出租率低於 85%， 單店每月就能淨虧損20萬。原本2024年深圳博裕還能淨賺3200萬，結果2025年前11個月卻突然怒虧8900萬。官方給出的方案看似提供了選擇權，要麼是立刻搬離賠償1個月的租金，要麼是選擇繼續居住，但是呢，需要直接與房東重新簽訂合同，並給予1個月的免租期。然而呢，在實際的執行過程當中，多名租客公開控訴這些承諾並未完全兌現。然而呢，運營方公開回應與租客的體驗存在的明顯溫差。博裕客服強調退租門店只佔少數，並且承諾保障租客權益，但租客曬出的審批拖延、賠償不透明等問題凸顯執行混亂。魔方公寓相關投訴更顯示平台存在技術性屏蔽，進一步加深租客的不信任。有數據表明，2023年至2025年住房租賃投訴超過了 1.4 萬件，解決率呢僅有 11.83%。那麼長租公寓試圖用短期的資金池來支撐長期的租賃關係，一旦租金倒掛或者是出租率下降，便容易爆雷。深圳多區出現的清退換簽降租金的循環，實質上是市場對畸形商業模式的強制糾偏。有博主指出，現在即便是頭部的品牌，也早已不再意味着100%的安全。2020年蛋殼公寓爆雷的餘震尚未完全散去。近期呢，魔方公寓再度傳出風險信號。廣州部分門店已經被爆出收取租客的租金，卻長期拖欠房東租金。這些事件並非是簡單的個體經營失誤，而是折射出一種更深層次的變化。年輕人正在集體改變氣象，不再是一窩蜂的湧入一線城市。根據2025年的應屆畢業生秋季求職狀況調研，首選一線城市的畢業生比例已經從 29% 下降至 26%， 新一線城市的吸引力同樣減弱。相反，首選二線及其他城市的比例已經從 29% 躍升至 34%。這一遷移的趨勢正在直接作用於城市的租賃市場。當新增人口減少，流入放緩，原本依賴高周轉、高入住率維持的長租公寓模式便首當其衝承壓。大城市租賃市場的下行並不是偶爾波動，而是人口預期、就業選擇與商業模式的同時轉向後的必然的結果。那麼不僅是實體業承壓，企業投資也出現了風險。中國500強企業金雅福控股總部人去樓空，與其密切關聯的深圳博耀創金擔保投資有限公司理財產品爆雷，多位投資者血本無歸。
價連創新高，但一家年營收500億的黃金巨頭深圳金雅福卻突然爆雷了，其理財產品無法兌付，總部人去樓空。有投資者投入近140萬，看中的是他宣傳的8%到14%的高收益和銀行背景。據統計，近4000人受影響，有人甚至抵押房子投了700多萬。據悉呢，真正支撐金雅福現金流的，並非是珠寶產業，而是名為黃金委託理財的金融產品。而這一產品的運作模式看似是合規的，實則暗藏多重陷阱。投資者需要簽署2份合同，首先呢，要與金雅福簽訂的黃金實物買賣合同，單筆門檻高達30萬，卻無需提供實物。隨後呢，再與關聯的公司博耀創金簽訂委託合同，將所購黃金委託投資所謂的文化金業務，對方承諾年化收益率8%到14%，期限呢從6個月到5年不等。關鍵在於博耀創金與金雅福之間存在着高度的關聯，其核心管理層要麼是來自金雅福的體系，要麼身兼關聯公司董事，形成了典型的自融自用的閉環。募集到的資金並未真正投入高毛利的文化金業務，而是被大量挪用於周期漫長的地產項目。其中呢，部分項目已經停工，直接造成嚴重的資金期限配錯。與此同時，其他產業端的震盪也在顯現。深圳怎麼了？就連沙井最大的外資工廠都悄悄地搬走了。這個廠巔峰時期擁有3萬多名員工，整條街道做的都是他們的生意。他從1982年就已經在沙井建廠，到現在已經有40年了。被他這麼一走，整條街道瞬間都安靜了。難道產業升級真的要把製造業都趕盡殺絕嗎？今天深圳所經歷的並不是城市不行了，而是一種發展模式走到極限後的必然代價。它只是把其他城市未來可能面對的問題提前暴露了出來。要知道，過去多年地方財政對土地房地產的深度依賴，使得商業租金與資產價格脫離實體的承受能力，準金融產品正在監管回趨中野蠻生長，把居民儲蓄捲入高風險的循環。長租公寓、產業園區、特色商業街在政策背書下被迅速複製，卻缺乏真正的市場檢驗。一切看起來是合規合法，甚至是被鼓勵，但是呢，一旦宏觀環境轉向，責任卻是無人兜底。當制度更擅長推動擴張，而不擅長承認錯誤，更強調穩定敘事，而非是風險預警，最終承壓的只能是普通經營者、投資者與租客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這兒了，請您記得點讚、訂閱、留言，並且分享給您的朋友們。感謝您的支持，我是美玲，我們下期節目再見。